上海戏剧学院舞蹈学院和莫斯科国立舞蹈学院签署合作协议，今后双方将在舞蹈教育、艺术研究、人才培养等多方面展开合作。本次中俄舞蹈艺术教育论坛上，上海戏剧学院舞蹈学院和莫斯科国立舞蹈学院在线签署了合作协议，并进行了线上舞蹈教学对话交流和线上视频教学活动。莫斯科国立舞蹈学院成立于1773年，是俄罗斯规模最大、师资力量雄厚的舞蹈学院。上海戏剧学院舞蹈学院是中国高等舞蹈教育一流院校之一，培养了众多优秀的芭蕾舞者和芭蕾艺术家。今后，上海戏剧学院舞蹈学院和莫斯科国立舞蹈学院将在芭蕾艺术教育和芭蕾艺术创新等方面展开积极探索，共同推动芭蕾艺术的人才培养、艺术创作和国际交流合作。因为俄罗斯芭蕾教育它有自己的特点和它自己的一些优势和特长，但是我们中国，我们经过半个多世纪的探索和摸索，我们在人才培养上也有形成了自己的一些特点，特别是我们上海，有自己的跟上海这座城市的气质、特长，相一致的这些优势，也包括我们最近前两年我们打造的，永不消失的电波，这样的一些优秀的舞剧。那么应当说，双方在舞蹈教育、舞蹈人才培养，以及舞蹈艺术研究、舞蹈艺术作品的打造方面，都会有很好的合作的空间。记者徐小锦、郑永华。